红伞伞，白杆杆，吃完一起糖拌拌，糖拌拌，麦闪闪，亲朋都来吃饭饭，饭饭里有。给绿巨人一个面具，给葫芦娃一个面具，给黑猫警长一个面具。我的面具呢？光头强，你乱发术，没有你的面具。小羊怎么叫？小牛怎么叫？小狗怎么叫？小猫怎么叫？我去丢垃圾，你们两个人不要偷喝我的可乐哦。姐姐，爸爸走了，我们两个快尝一下，我先喝一口，你也尝一尝，我再喝一口，你再喝一口。啊，糟了，弟弟，可乐被我们喝完了，这下怎么办呀？啊，有了，别怕姐姐，我有办法。好了，可乐被我灌满了。你们两个人没有偷喝我的可乐吧？没有呀。啊，这是酱油呀。这不好，被发现了，快逃。妈妈两个小朋友在玩游戏，太好玩了。对呀，玩得好开心。我的宝宝在哪里？快跟妈妈回家。妈妈，我在这里，我跟你回家。这是我的妈妈，妈妈，我们赶快走。是我的宝宝跟我走。妈妈，我是你的宝宝。这是我的妈妈，你是个小僵尸，你去找你妈妈。儿子，快跟爸爸回家了。妈妈，我终于等到你了。小僵尸，你怎么总是认错妈妈？这个是我爸爸，爸爸，我们赶快走。你们都找到妈妈了，可是我的妈妈在哪？天气预报今天有雨，如果细雨会在路上遇见。啊呜！爸爸，爸爸，快来呀！大鳄鱼吃掉我！小腿，爸爸来啦！大鳄鱼，快放开我的孩子！啊呜！爸爸，爸爸，你的头怎么不见了？妈妈，妈妈，爷爷奶奶，姐姐，你们快来呀！小腿，爷爷来啦！啊呜！什么呀，让我尝尝啊。哎呦，大鳄鱼，这个不能吃，这是我家的桌子，快拿走。这个能吃了吧啊。哎，大鳄鱼不能吃，这是我家的老母鸡，等着下蛋呢。哪个都不让吃。哈哈，这个能吃了吧。能，快给你吃，给你送嘴里去啊。为什么我就可以吃？都说美人鱼好看，我怎么没看出它好看呀？我觉得我贝尔长得最好看了。不行，我要把那个美人鱼给炖了。晚上，贝尔公主有什么吩咐？去把那美人鱼在海里给我捞上来，然后把那鳞片一点一点给我拔掉，放到锅里给我红烧了。遵命。什么海里有美人鱼？我咋没见过呢？先上海里看看吧。这也没有啊，就看见大鲨鱼了。砰！我的妈呀，这海里也看不着有美人鱼啊！美人鱼，你在哪儿？哎呀妈呀，不行，上来了！哎呀妈，可累死我了，没找着啊！我抓了一只大螃蟹，等我回去呀，我就跟他说：“美人鱼，我抓住了，鱼鳞我也给它处理掉了，汤给你做好了，我放的螃蟹它也尝不出来。”嘿嘿嘿，宝宝，爸爸，妈妈，妈妈，爸爸。姐姐，奶奶，爷爷，哥哥，妹妹，吃饭。
去喽。哎呀，这过不去呀。送沙子去喽，卡车怎么不走啊？前面过不去。送沙子去喽，卡车你怎么不走啊？前面过不去。哎呦，三个卡车运沙子都过不去了。这熊大熊二可不让我砍树。哎呦呦，哎呦，怎么还给我绊倒？哈哈，能过去了，有人当桥喽，过来喽。太好了，这个人真好，给我们当桥。哎呦，真是太棒了，运沙子不耽误事儿。哎呦，是谁从我身上过的？